丛容，先跟你道个歉，对不起，想给你准备一个惊喜，所以连周长串我都瞒着，不要说忘记。我为你写了一首歌，这是我第一次写的。不知道。练了又练，还是有些紧张。如果唱不好，你多担待，好吗？其实我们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，我暗恋他几世，只可惜一直求而不得。你们干嘛欺负他呀？如果你通过，你就做我女朋友。那如果我没通过呢？我愿赌服输，把我自己赔给你，做你男朋友。官司输了，我没法做你丈夫，你还来赔。我愿意去保护那些正确的事和在乎的人。那就麻烦找大律师保护我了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有事。你是一个特别的存在。最好的确幸，就是你等的那个人，恰好也在等你。